连两天在台北小巨蛋开唱，不仅一票难求，也有许多艺人到场朝圣。向来以宠粉出名的 IU 这回来台也是诚意满满，除了自备礼物送台湾 UNA 们，在演唱会结束后大荧幕上也特别用三国语言向这次花莲地震罹难家属表达哀悼。而他八日返回韩国时，可以看到一旁的工作人员提了三大袋陶吉免税店的战利品，原来里面装的正是 IU 要送给接机粉丝的伴手礼，可以看到有太阳饼、芋头地瓜饼、咸蛋黄饼等等，充满浓浓的台湾味。每每出国都一定会为 UNA 们送上亲自挑选的零食，可说是这十年来的机场日常，这回当然也不例外。只能说 IU 不愧是宠粉魔人啊。有趣的是，有粉丝提到在满满的台湾零食中竟不见 IU 最爱的一枚小泡芙，看样子女神一定是私藏起来啦。